马桶间隔一会儿就会听到滋滋上水的声音。这种情况，先关闭浇阀，然后取下水箱盖板，把里面的水排掉，然后把排水阀的上半部分取出来，把底部胶圈上的泥沙、水垢等杂质清理干净，和底座上这一圈也要清理干净。然后再用手晃动一下底座，看一下底座有没有松动。如果松动了，用螺丝刀把底座中间这个固定螺丝拧紧，然后再把上半部分装回就可以了。